一次的题目叫做好那个 NSC 的中文中专之一，彻底研究，然后输入怀秀之后啊，这个就是从这本书的标题稍微改下来，然后这本书是很久很久以前的书，然后他在讲说输入法是怎么做的，然后中文系统是，其实他不讲中文系统，他讲那个中文字是怎么秀出来的，在 TOS 时代的时候。那我想问一下，我不知道有没有，不晓得有没有人，我不晓得要问有听过语天系统还是没有听过语天系统。ET3 是吧？那是什么 ？HEU 对吧？没听过。啊，这个叫做，这个叫做语天系统。啊，这个是 TOS 时代。哇！TOS 八是吗？用 QNU。好厉害！哇！这是 TOS 时代的。一天呢，照相。不知道有多少人来，我没有看过这个。Jason Bay 啊，全部是玩老东西的。跟我女儿一样大。这套很老了。有啦，我小时候。忘形。这是我那时候用的一个输入法。哦，偏见。这个在其实，在 Windows， 它有出 Windows 的版本叫忘形。ET99， 那到 XP 还可以用，那我确定Win7、Win8可以用。资讯考古学好像还是这是一个学问，没有人可以做的。有没有Win31啊？还有 C Win31啊？最上面一排倒数第二个。哦，倒闭了，没事。哇。像 C Windows， 我问我阿公看他们玩的，空，肯定要装 CPU 啊 ，CPU， 这打不赢，哇，这个五点一耶，这个我没打完，大家有没有玩过？不是，好快啊，快啊，快点照相，快点，啊他。这个 Office 版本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它在3.1的时候就有 Office 的软体，然后打开叫什么样子啊？好像麦金塔，好像麦金塔。然后后面是那个 Boolean 的软体，我其实不晓得大家是不是有听过这个东西。Mac 好像 Win3。那我们今天先来讲一下那个，等一下问基本。应该是先有，是先有没错，可是那时候大家不知道。对啊，我觉得笔记本，我要做小抄，我要先讲什么 ？Live demo。那这个只是那个，就是怀旧一下，最主要是要看给大家看那个语言中文系统。我不晓得大家这边的朋友是有没有用过这个时代。然后我们看完那个。那个倚天系统，那在 Linux 上也有一套很类似这个的东西。看一下，这个叫做中文终端机啊。那它长起来会像这样子。哦，很像哦，很像那个倚天中文。对，但是它不是倚天。对，它是地上中文终端机。它是低声版。我看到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如果 type 把一个演习档 kit 出来哦，它会长这样子嘛？然后就是这样子 ，hist.c。一样，我们，然后比较一下有什么差异。速度，对。这个是10年前的软体，2002年的样子，我有点忘了。然后你看哦，2002年到今年是2013年，已经11年了，然后它还是一样的，跟10年前一样那么慢。没有因为你的 CPU 变快了，你的 CPU 已经从大概486时代已经变成那个586时代变成什么 i7
白痴啊。对，都已经双核了哦，它还是一样核哦。四核哦。对，所以这代表什么？代表那个，不是 CPU 快就有用，不是 CPU 快你的速度就有用。那这是我改了一个版本，把它用了一根那个，它一开始的版本是用 VGA 的画图函数，那后来我改了它一个叫做 GL 的函数，那 GL 不是 OpenGL 啊，只是它那个 library 选的，那它的速度就会再快一点，大概是这样子。那我们先来谈一下，秀一个中文字是怎么样看到？有没有人现在都是用英文，没有在用中文？因为我觉得，就算你不会用英文，但是在台湾你还是有可能会收到一些中文资讯。那我们来看一下中文是怎么做出来的。这个其实比想象中的还要简单，还要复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个。我这次程式就把这两个字印出来。那因为这个是在文字模式下，所以理论上只要在不用切到绘图模式，终端机模式就可以印出来。那印出来大概就是长这样子，中，所以中就是这样印出来的，文就是这样子印出来的。那所以就知道这个中。那如果这样子看会再清楚一点。那这样子应该会比较清楚一点。实际上中就是中间的这个星号，中间的星号构成的。那旁边这一个，如果以我们的用10的术语来讲啊，把这边当一，然后把直线的地方当零。那只要你的电脑程式里面，很简单嘛，一个阵列把它刻这样子。你就有办法秀出中文的所有字，这就是一个最基本的原理。那如果改成一个 array， 我们看一下别的字型，它会长什么？n 应该会不太一样，看得出来也不太一样，应该是有不太一样，然后比较宽一点。对，也要宽一点，这就是不同的字型。那我们来看讲哪一点，那些数字是什么？看，如果把这个丢出来的，它往往会产生什么？它产生的就是这样子，就是一个如果在 C 语言，它就是一个 array 嘛 ，array 里面都是数字1010。那刚刚讲过了，它把它看成那个是，把它看成是一个一的话是二进位的话是00000，然后所以这个是代表八个 byte， 八个点的值。所以只要把刚刚那个文字然后写成这样子的资料结构的话，基本上要秀什么字都可以秀了。这个就是秀中文或者是秀任何字的基本原理。那所以如果自己要写中文的话，就是自己去刻这些字。那这些字应该有几万字嘛，对不对？不可能这样刻，所以有所谓的，所以这时候才是所谓的字型帮你做了这些事情。字型就是把这些东西组合起来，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真正把它秀出来的话是长什么样。如果把它秀出来的话，它会长这个样子。中文啊，长这样子。
常我很喜欢秀一个东一个字。喂，字笔画很多，所以它其实还蛮漂亮的。那这个因为时间的关系，大家有听过所谓的字型有什么 NT Alias 反词句的版本，所以我们的字其实都很反句词，所以字都很漂亮。这个很明显就是没有 NT Alias， 看得出来，其实字大一点就看得出来，如果小一点就看不出来。那所以要取出一般字的话，有一种版本就是一般这个就是没有 NT Alias 版，它另外是有 NT Alias 版。那因为我来不及做 NT Alias 的版本，所以先用这个代替就好了。那这个就一样了，我只是把刚刚在那个用星号哒哒哒哒哒哒换成一个画点的字，画点的方去而已，只要把那个换掉，字就是这样修出来，原理就是这样子。那再来就是编码，为什么编码会扯上关系？为什么编码会扯上关系？我如果给大家看中文这两个字，你知道我现在是用 Big Five 编码，还是用 TTFA 编码？如果我如果只给你看这两个字而已，我给你看。对不对？对啊，不可能嘛。那因为以目前的系统来讲，大概都是用 UTF 编码，所以这两个字是用 UTF 编码。那这个东西和字型的关系是这样子的，字型以除 type 或 clip type 来讲的话，它里面会有一个 table， 然后它会要你用 Unicode 去查它的字。比如说中文的中这个字，它有一个 Unicode， 要用 UTF 32，是 UTF8。UTF32，所以必须要查 UTF8 要转成 UTF32。这时候你送进去的时候，他会给你一个刚刚这个东西。他就会给你，他就会产生一个这个东西给你。啊，所以只要得到这个东西，就可以把字画出来。那所以中文秀不出来的情形有哪几种，我们就可以理解。第一个，你丢给我的编码是不是正确的？我这个程式在处理的时候，你丢给我如果是 Big File 编码，我要做什么事情？我要把 Big File 编码转成 UTF32 编码，那个编码送进去字型档，才找得到这个中文字。那当这个字找到的时候，第二件事情就是你的系统要能绘出这个东西，那这样子中文就可以正确的完成。那所以如果那再来第二个问题就是说，你使用的字型有没有这个字？如果你使用的字型没有这个字，你那个编码丢进去查出来是没有的，你就会得到一个没有编码的，没有，就会得不到这个资料。所以中文系统如果修不出来，就是这两个问题。但通常因为程式不是你写的，所以我们通常不会晓得是哪一个环节发生问题。因为第一个字型你不用烦恼，字型大概都会有。那问题在于你怎么知道应用程式真的有去挑那个字型，对不对？因为现在字型其实都是用一种很抽象的方法去描述，没有办法像我这样子直接指定这个字型，所以其实你不晓得你指定的那个字型到底是哪个字型。很简单的道理就像这样子。它的字型就是这个。那我想请问一下，大家知道这个字型真的是有包含中文字型吗？我甚至不晓得这个字型是什么字型，完全不知道。我知道叫 Morocco， 但其实我什么都不知道。所以这件事情是比较难区分的一件事情。那如果你看你的应用程式，虽然你选了一个可能是不是没有中文字型，它却能秀出来，那可能是它自己造的。他自己去重启他自己找出来，因为他帮应用程式很聪明，帮我们多做了这些事情，所以导致你这方自己设错，自己中文字还是修的正确的，程式不是我们写的，所以都没办法知道这件事情。所以这个就是在
一个应用程式如果秀出中文是错误的时候，很难去处理它的原因。第一个是字型的问题，第二个再是编码，它会处理这种编码。如果我刚刚把编码的编码一样照原本编码丢进去，它就抄不到这个字型。所以如果是中文，这个困扰点就是因为这都不是超支在自己写的应用程式，所以当我遇到这个问题，虽然我知道原理，但是我不晓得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如果是最根本的，它根本没有帮你处理编码的问题的时候，就会产生中文的问题。所以很多人有时候在那边乱揣一些什么设编码，那如果对了 ，OK， 那是你运气好才对，是这样子。那像刚才那个 JMCC 那一个中文系统，它使用的是 BitBat 编码，那它和它字型的关系就不是用 UTF-32 去做对应，它是把 BitBat 的值抓出来，然后它自己有它的自己的字型，它的字型是使用 BitBat 去做对应，所以你把 BitBat 的值丢进去，它就会传一个这一种对的 BitMap 回来，这样子。那所以其实要把那一套中文系统改成 UTF 编码其实是很困难的，其实是很困难的。那我用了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让它某种程度上做到这件事。它这个其实是会错，那个编码是错，它只是变慢，所以我们只要让它这样一下，你看，有没有发现它变成 UTF-8 了？哦，然后我们再一次，哎，就正确了。但是哈，但是这其实不是 UTF-8， 是我把 UTF-8 的字转成 Big Five 丢出来。因为它的字型档只能吃 big five 的，对对对对，那遇到一些特殊字型，我就挂了，对吧？像游戏规则，对对对，就不行。所以这个是一个取巧的方法，哦，因为处理 UTF-8 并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简单，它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我只问你一件事情，你有办法很轻易的写程式把 U 抓出来 ，T 抓出来 ，F 抓出来 ，R 抓出来，中抓出来，然后抓出来吗？因为这个其实是这样子。哦，其实这样子，这个就是 UTF-8， 然后这个是中，然后这个是稳。实际上是这样子，但是 UTF-8 是那个，它不是固定长度编码，所以有的字可能只有200个。那要处理这件事情，其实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简单。那我是用了，我这边是用了 QT 的里面的一个 QString 来处理这一件事情，所以很蠢，这个这么简单的程式要去 link QT， 很蠢。想到我也觉得错。那一般有一个 library 叫 ICU 啦 ，ICU 可以处理这一件事。那因为我比较习惯用这个啦，对吧？所以我就用这个来处理就好了。有一个 library 叫 ICU， 专门处理这个。那因为我不想在上面花太多时间，然后所以用 link， 又 link。那输入法的原，秀中文的字，秀中文的原理我可能说完。然后再来就是那个输入的原理，输入的原理相对于中文显示的原理来说就简单太多了，它非常非常的简单，简单到让人家觉得可怕。只要看得懂那个 map 怎么用，就应该看得懂这个字，这个是我嘛，我会产生三个字。那我怎么打出来的？就是打那个，
拍摄，只有盖姐。我的话，我们是打。我的话是打。JI35，JI35。然后这个是日啊，日的话是B 四嘛，对不对？那我刚刚讲过字型了，你那个两万多的字，你自己去照出来之后，你就顺便把这个也把它照出来。好、哦，那个对照表你也去照出来，那你的输入法就完成了，这么简单。所以这个比想象中还要简单，中文输入法就这样子。困难的在于是那一种所谓智慧型、有效率型，像库文输入法、词义输入法这一种东西。我要怎么让它其实要什么？就是说 ，Map 算很快了，但是其实那是因为在我们 PP 上，可能在一些新闻上这个可能太大，因为 Map 这个资料结构太大了。然后虽然里面是 RB 处理，它会占，它虽然很快，但是它可能占的空间太大。那一般我们打三个 string 得到一个 map， 这样其实是很慢的。一般比较好的方法，它会设计类似一个 hash 的东西。这个东西它会想办法尽量塞少一点，这个东西它也尽量想办法塞少一点。就是它的难度就是说我怎么把这个东西变小，储存的东西变小，我这个也要花三个 byte， 它可能想说我能不能花两个 byte 就解决掉这个问题，就类似这种方法，然后。类似通过查表配置的话，让这些速度变快，这个是困难的地方。然后再来以天的那个以天的那些输入法档案，就是在做这些事情。那另外一个就是智慧型输入，就是说，比如说像，它就会这样打出来嘛。就让你选，这个就是一个比较复杂的东西。那这个就比较困难。所以如果现在你的系统没有中文，要叫你设计出一套中文系统，我想大家都知道这个是怎么做到的。那以前 DOS 时代有一种程式，就是说它好像叫 CUI 吧，它就是不用进中文系统，然后就可以秀中文。那原理大概就是这样子。那要秀字的话，必须要进入所谓的 VGA 绘图模式，所以只要能进入绘图模式的话，一个点一个点一个点，你就可以打那个，可以把这个点一个点一个点点出来，一个点一个点点出来，就变成我们刚才秀的那个文字，大概是这样子。那刚才讲的那个 NT Alias 版本的话，就是我这套用的是 FreeType 这个 library。那它会里面有一个 render 选项，有一种叫做 model 和一种是 normal， 那 model 就会选出所谓的这种不是 anti-alias 的这个文字的 bitmap。那如果选 normal， 它就会给出那个 anti-alias 的 bitmap， 所以就那个 bitmap 不一样而已。那因为 bitmap 不一样，其实画出来的画字的方法也不一样，啊，这个就不是重点，就不要讲。我还有多久？我是几分讲？差不多二十，好，二十三十四十，大概还有七分，七分 OK。那、啊、再讲一下我们的 JNCC 公构建。以前很久很久以前，在那个中文终端机，因为以前的 S Window 很不好用，我在用 Linux 的时候，我就是这样子。就是这样写程式，就是这边开一个，就这样子。好，不管了，反正这样写程式，那我就切到这一个视窗来 compile 了。因为我们台湾人在写程式的时候，多少会用点中文。他说一定要有中文环境才能打中文，要不然要怎么打中文？所以就是这样子来写程式。哎，太难了。对对对。他这个哈，这个我很怀疑是那个 kernel 3.9 的问题，因为我之前用 2.6 kernel 的时候都没有这个问题。电视。是我电脑的问题。开了吗？我
这边开了，我重开，这边有开吗？有。其实 free type 是把字型的 free type 哦 ，free type 它是一个 library， 它可以把除 type 字型 ，Windows 除 type 可以它，你丢给它，然后它就会把那个 free make 字 free make 的东西装进去。对，你如果有兴趣可以看那个 code， 它其实没想象那么好用，它有一大堆参数要设。然后很久以前的中文终端机的话有好几款，一套最厉害的有一套叫做那个 YACP， 然后还有一套叫做 CHDRV， 然后再来还有一套叫 ZMCC， 然后 ZMCC 是把中国大陆的一个叫 CCE 和 ZMCE 合起来之后就变成 ZMCC， 这是我用过最后一套的那个中文终端机，是我觉得最好用的。那它以前它里面 Open Source 界的台湾勇者把它有把那个库音输入法，就是现在的库音输入法，把它取那一段 code 然后默取到里面。那一段因为那时候的中文终端，那时候的环境还是那个 Big Five。Big Five 为主，所以那时候的酷音是哦，没错，是低成本的服务。你看他酷哎，那时候的那个，他是直接把 Core 啊，他不是一个 Library， 他是直接把那个酷音输入 Library 整个就搬到那个 ZMCC 里面，然后就反正就变成它一部分。那我那时候把它抽出来，使用目前现在酷音计划在维护那个版，那个版本是 UTF-8 的，丢出是 UTF-8 的那个编码，所以我又刚刚遇到了刚才那个问题。那个我这个正义是只能处理 Big File， 所以我一样把它转成从 UTF-8 把它转成那个 Big File。一样是很蠢的一件事情，因为后来它新的版本的话有多很多字出来，那在我这边转出来就错误，所以就变成正号问号这样子。人体器官为什么人体器官上次讲过了啊？就不用讲。那我那时候是为了要就怀旧嘛，怀旧也不晓得为什么怀旧就把它改到会动了，会觉得莫名其妙。他是用那个 auto tool 啦，就是所谓的 motor comp auto make 那个去做他的 make file， 那个东西我猜很大程度困扰很多人。那它系统一跟着升级，十年前的东西嘛，十年前的东西到现在可能就有点过时，那个版本有点过时，所以我把它改成纯 make 版本，就手工写 make file。那这个程式其实说起来不大了，反正都要接触了，就把它全部写成 make file 版本。那写完之后大家就知道它有哪些档案。那有 make file 的好处是它可以很容易的做一个 cross compiler， 所以我有把它在 ARM 上的平台也 compile 起来，还有在我测试的话是有在 ARM 的平台 ARM Linux 上跑过 ，x86 Linux 跑过，然后 Power PC 的 Linux Ubuntu 也跑过，那所以它应该可以真正的跨平台。有问题？你的 Power PC 是什么 ？Power PC 就是我的 Mac。好，你的 Linux 这边都是一样的吗？啊，你的 Linux 这边都不一样吗？对，都不太一样。因为在 Linux 上，在 ARM 上是我们用的 Vendor 的一个 BSP。那 Power PC 的话 ，Power PC 我看一下是8.04的样子。还有一个延伸的，我有个延伸的问题。那些 Auto Tool 不都是要去收集一些系统资讯？你把它改成纯 make file， 不会就是会，对啊，所以这也是我很困扰的一个问题。但你把它移掉，我们就变成收集系统的都没有了。如果不移掉，它连 build 都不能 build 了，它连收集系统的 build 都没有。对啊，对，因为我不想花时间写在那个 auto make 上面，就
那个写那个吼，搞不好比写扣还辛苦。对。对啊，那就是这一台很大牌，在这边跑。哦，对，那解析度因为哈、这个非常的单纯，只是640×480，所以在 Mac 上虽然是1024×768，它还是很坚持的，只有显示出640，只有这块会动而已。那一样要改它这个其实蛮复杂的，所以不要去改它。那因为我其实有想要把它改成 UTF-8 的版本，可是那个要花的功夫实在是不太容易。所以我就先这样放着。那他这时候一定要秀那种吗？我想到它唯一的用处哦，它唯一的用处大概是这样。好，我想要让大家看个小萤幕就好了。这个是大家熟悉的那个 PPT 啦，就可以看这个东西啦。不过 PPT 有那个 UTF-8 的版本，所以其实也没什么用。它其实秀的都很正确，它的那个整个字都蛮正确的。它其实这个字其实都很正确的、整个字都还蛮漂亮的，大概输 PC 慢一点点的。PC 慢那个真的很用心。差不多30分钟，那我讲完了。那就这样子，谢谢大家。